作为一名刚出道的艺人，我觉得我的生活并没有大家想象的那么复杂。每次都是除了工作就是学习，所以有的时候我自己都觉得很枯燥。周末的时候当然要先睡个大懒觉啦，起来了之后喝一杯柠檬水，然后拉开窗帘，打开窗户，呼吸新鲜空气，迎接最新的美好的一天，这样感觉真的很好。周末的时候呢，我还喜欢在床上翻翻杂志啊，看看书，当然听音乐是我必不可少要做的事情，会在 iPad 上面去不停地搜最新上榜的流行歌曲，因为对我自己而言也是一个非常好的学习机会。我觉得像黄小琥的对爱期待，对我而言是比较深刻的一首歌曲，因为我觉得他用他惯性的磁性的嗓音一语道出了爱情的真理，我觉得听了之后让我回味无穷。魏晨的新歌《月光》也是一首相当不错的歌曲，他的 MV 拍得相当的华丽，整首歌曲呢也非常符合他的风格，是一首悲伤又有一点小浪漫的歌曲。这些年我也感觉到了他从一个可爱的小男孩到一个半熟潮男的完美蜕变。金莎的最新歌曲《爱的魔法》是一首非常可爱的歌曲，那么这首歌的 MV 也讲述了他通过面膜的神奇的力量，然后让自己变得更加有光芒。我也非常期待自己什么时候能够拍一首这么漂亮的 MV， 也让我自己成为一个更加自信的女生。确定其实还不确定，只是四目相对心机，不见你会想你，在人群中找你，找到后又假装不看你。他们说你有点怀疑，追你的女生都很伤心，可是我永不会追，我要让你忍不住动心。要不出门里忽隐忽近，不能随意献殷勤，要像你这般甜美，阅读更多书籍，装出自己更完美。刚来北京的时候觉得自己非常的孤单，因为周围呢连一个朋友都没有，常常都觉得自己很孤单很无助。无助的时候当然就会
想家，想妈妈，经常也是会自己偷偷跑到阳台上面去望着天空发呆。想家的时候，妈妈就会在电话那头告诉我，宝贝啊宝贝啊。每当听到妈妈这样说的时候，自己就会觉得开心好多。放弃当然会有想过，可是觉得又非常的不甘心，毕竟自己拼搏了很多年，然后又要放弃，会总是会想我还要再拼一拼，再拼一拼。自己最累的时候，我会经常听一些老歌，听一些温暖人心的歌曲，让歌声来抒发一下自己的心情。看着蓝天的时候，我就会想到李慧珍的《天蓝》，因为这首歌是我在榜单上面比较喜欢的一首歌曲，每次听到的时候就感觉自己忘记了所有的烦恼。有时很寂寞，也很失落，心疼风雨经过，只要天空有成深蓝色，所有阴霾就都散了，像远方的路载满幸福，伴着淡淡的苦，勇敢的心总让人羡慕，擦干模糊的眼睛，有时闲暇的时候，自己都会漫无地走在大街上面，看着过往的人，觉得自己就像一个过客一样。现在对于爱情的观点就是顺其自然，因为我觉得爱情就像一把沙，你有的时候握得越紧，它流失得越快，所以我觉得大家一切顺其自然。上榜的歌曲中，我觉得像可惜不是你对我的印象就非常非常的深刻，可惜不是你陪我到最后，我觉得他的这个歌词体现了所有失恋中的男女对爱情的感悟。还会喜欢阴天，因为我觉得自己平常在家的时候，在享受音乐的时候，我会倒上一杯红酒，慢慢的品，一口一口的去品，就像品尝生活、品尝爱情一样，然后让自己沉淀下来。我记得有一句歌词写得特别的好，在记忆的黄昏里，日出的阳光白色跳跃，正一步一步变了样，我们再也回不去了，对不对？我觉得这首歌让我留下了非常深刻的印象。我们再也
对不起了，没不对，就算曾经几乎拥有幸福的完美，你的心回不去了，对不对，你要的再也不是我能给，我们再回不去了，对不对，眼看就要让满心遗憾为爱受罪，你的心回不去了，对不对，不能去怪谁，顶多只能掉眼泪。这一刻突然觉得好熟悉，像昨天今天同时在放映，我这句语气原来好像你，不就是我们爱过的证据，差一点骗了自己骗了你，爱与被爱不一定成正比，我知道被疼是一种运气，但我无法完全交出自己。阴天在不开灯的房间，当所有思绪都一点一点沉淀，爱情究竟是精神鸦片还是是寂寞的无聊消遣，香烟映成一滩光圈，和他的照片就摆在手边，傻傻两个人笑得多甜，开始总是分分钟都妙不可言，谁都因为热情他永不会减，除了激情褪去后的那一点厌倦。对于现在的自己，我想对自己说，真好，刚好你还在这里，梦想才刚刚开始。想对未来的自己，也对同样拥有梦想的人，然后一起说一句加油，晚安。我不放弃爱的勇气，我不怀疑会有真心，我要握住一个最美的梦给未来的自己，不管怎样